听说今天过节，可这个节太危险了吧？似乎就是因为这个节，最近总是能看到1杀、2杀、3杀。你说这是何必呢？买卖不成仁义在吗？如果实在是不想过这个节的话，可以学我，给它自定义一下。214，那我们就改成造景节吧。以后每年的2月14日，我们都过造景节，不过什么可怕的情人节了。造景节主角登场，那就是我们灵巧的小手。既然是个节日，就缺不了鲜花，先把这朵小花花送给大家。茶桌上的阿根廷皇冠终于赶在节日开出了一朵小花，光送一朵花也是不行的，因为造景节嘛，我们需要造景。之前已经泡水的这个造景呢，有的朋友说我很敷衍，我接受批评，给它拆掉了，放水重造景。其实因为这些杜鹃树呢不太适合水下造景，它释放腐殖酸的总量和时长要比沉木高很多，所以我们需要经常换水。现在这缸水的 pH 值呢已经降到了 3.5， 而这也仅仅是浸泡了10天，幸亏我没有开缸。清理完了也擦干净了，我们需要找造景的主题了。最近定制造景的朋友呢比较感兴趣这个缸，可又怕造出来的景呢效果不理想，那今天就来做一个不一样的版本。不过我还是想做一下改变的，之前用的是火山石，今天我想用野采来的石头。有些同学老是坚持造景的核心是素材，为了一块木头不惜高价去购买，然后降低其他设备的预算。我只想说哥们儿，你玩反了呀！设备你尽可能的是往好了买，而素材的话差不多就行，顶多是买一把小手锯，就能很好的解决你想要的一些造型。当然你要觉得实在是手上的活不行，找我也是可以的。不过有些个想要效果很好，但是预算呢又超级低的朋友，我还是劝你去过情人节吧。简单修饰了一下细节，造景部分也就完成了。这缸的尺寸呢稍微有点尴尬，长是1米，宽是45，高是30，所以水草搭配呢我得好好计划一下。除了灯具之外，其他设备已经到位了，至于哪天开缸呢就要看灯具了。那还在过情人节的各位呢，就不祝你们开心快乐了，最重要的是安全。